老头子，你坚持住。放心，我绝对不松手。给乌鸦做个美白。手麻了，舒展一下。爸，下辈子还当你儿子。给鱼儿套个救生圈。给鱼儿镶个金牙，顺便把水污染，最后再体验一下豪华游轮。绳子也得是镶金的，这样走得比较体面。这可真是生命里的奇迹。成天化妆化成那个鬼样，浪费钱。我就是长得太好了，化成鬼样图新鲜。你不一样，你不画一鬼样。将来我的钱不都是给你们小两口的？活着得叫雪中送炭，死了才给那叫遗产继承，一辈子不记你的好。你帮你老公洗衣服，男人不能洗自己的衣服，会倒霉的。你说公主请洗衣服，孩子都断奶两天了，你怎么还不知道出去找个班上？你儿子都断奶三十年了，你咋不去找个班上？你天天跑超市买那一堆零食，赚多少钱都不够你花。别点零，你吃行了吧？别吃醋了。结了婚还天天往娘家跑，也不知道着家。我回去我是爸妈想我，您没人惯念吗？也怪不得你这脾气，是我也不惯你。我性子急，把你当闺女，有啥就说啥。我妈才没有这么说我，我亲妈可疼我了。那过夜菜放冰箱又没坏，当妈怎么就这么矫情？孩子小还得我带，我命贵，你不一样，你可以吃。